水的杂货店爆出老板夫妻确诊，感染源就是老板娘的弟弟，因为搭上恐怖旅游团游览车把病毒带回来。他们同村的人去到他们杂货店里面消费，或者是送货的人送货到他们的杂货店，这些都是需要特别观察的。台南盐水确诊男子参加旅游团染疫，回来传给四姐夫妻，四姐无症状 ，CT 值只有11，四姐夫也只有14，传染力都超高。加上这对夫妻所经营的杂货店十连制恐怕并不确实，卫生局紧急设社区筛检站扩大筛检。到海 QR code， 因那全部一挂老人在遐小坐地买餐。台南案2019旅游回来到确诊，已经在社区爬爬灶8天，加上四姐夫妻经营的杂货店人来人往难掌握，卫生局超担心会有漏网之鱼。而跟2019同车出游的还有妻子跟大嫂，隔离采检都是阴性，不排除会阴转阳。后门的这个2019的太太，跟他的大嫂现在是观察的重点，我相信一定有一些接触，因为都是自己的亲戚嘛。公庙旅游团同车的36人已经4人染疫，再回到社区传染5人，游览车群聚累积9人确诊。Omicron病毒传播速度快，确诊人数恐怕还会再增加。记者台南综合报道。